告别2018年的这些不经意，十年过去了，转过身，青春走远了。过了今夜，书桌最后一页日历将埋入时光，进入眼前的那365个日夜，也将悄然告别。日月轮回，未曾停歇，过去的2018年，每时每刻都在上演着相遇、相知、相爱、离别、重逢的故事。而我们作为故事的主角或者观众，在一幕幕的剧情中也尝尽了世间的百味。这就是生活，我们一直在路途中欢笑着哭泣着。而过了今晚，你我又将身处何方？与其说岁月带给了我们离别，不如说岁月教会了我们懂得珍惜。最是人间留不住。朱颜辞镜花辞树。2018年是逝去的一年。在这一年中，我们仿佛明白了年龄渐长的标志是什么。是洗漱时偶然发现的白发，是对以往爱好的消减，是对世俗的低头，还是不得不面对的生活的压力。这些都是成长的印记，但今年我们对岁月流失感受最深的印记，可能就是将会面对越来越多从小到大熟悉并喜爱的人逝去的消息。一整年的伤势，从霍金、李敖、单田芳到李咏、金庸、斯坦李等众多名人相继离去，不仅带走了我们的童年记忆，也让我们感慨一个大时代的逝去。同时，我们每个人的小时代也和我们渐行渐远。80后发际线后移，在二胎中忙得不亦乐乎，他们感慨青春的消逝。90后相继结婚生子，磨去棱角，扛起了防晕车的生活压力，他们感慨单身和校园生活的逝去。第一批00后开始进入大学校园，告别12年寒窗苦读，他们享受着大学里最无忧无虑的时光。时光不可追，却值得咀嚼回味。新的一年，辞旧迎新，辞旧即是告别。告别一年辛苦的打拼，告别一年经营的感情，告别一年遭受的不幸，告别一年遇到的惊喜。所有的告别，回过头，与其当下的感慨，却不及彼时的珍惜。对于父母，每周一次电话问候，每年回家多回几次家陪陪他们，珍惜难得的团聚，是对他们最幸福的报答。对于爱人，多一份包容，多一份爱意的表达，在一起每一刻的珍惜，都是对彼此青春的负责。对于朋友，每一次的聚散离合，都不是简单的在一起吃顿饭、喝长酒，聚散苦匆匆，此去经年，重逢难期。20个月前出自对古诗词的热爱，创办了每天读诵词，即将走过2个年头，几百个日夜的坚持，还有朋友们的陪伴。源于对这份纯粹的坚持，拖着白日用尽的身躯，回到书案前，翻开诗词篇章，都能让我们找到生活的山水田园。诗词是古人最纯粹的情感流露，饱诗阅千年，诗词里那份纯粹的情感，却仍能在今日触动自己都不曾找到的心弦。感谢与大家一起在诗词中走过的无数个日夜，我们一路走过很多站，有人下车了，也有人刚刚后门，相遇了便是难得的缘分，就应该被珍惜。诗词不是神仙境界，而是人间烟火。愿我们都能在诗词中找到真实的自己。在这里，我们不需要隐藏自己，摘下面具，想痛饮便一醉方休，想哭泣就泪眼想看。人活一世，就不就是在于性情二字。2019年，学会珍惜。2019年钟声即将响起，学会珍惜才能更好拥有。用一首诗总结你的2018年。对于过去的2018年，你的专属诗签是哪一首？今晚让我们在古诗词中感慨岁月不居，学会珍惜当下。一换西沙晏殊，时间过得太快，别等到失去后才后悔没有珍惜。一向年光有限身，等闲离别一销魂，九言何惜莫辞贫。满目山河空念远，落花风雨更伤春，不如怜取眼前人。二九全子思空图，黄昏把酒祝东风，气从容年纪大了才明白，人生也就几十个春夏秋冬，花开花落也终究是空的。时光啊，慢点再慢点吧。买的杏花
十载归来帮许彻。下山西派要拦东满枝红。宣开血落血成空，白发多情人更稀。黄昏把酒祝东风，且从容。三好时光里龙记彼此当年少，莫负好时光，现实很重要。待闺女嫁给了爱情，才不负好时光。宝记天衣公样，连连们体红香。眉黛不虚张长话，天娇入定长。莫以倾国貌，嫁娶个有情郎。彼此当年少，莫负好时光。四朝中错欧阳修行了，只需年少。尊前看去衰翁，偶然停下来想一想，突然发现已经毕业结婚这么久了，自己还年轻吗？如果依旧年轻，那么及时行乐吧。平山蓝尽已晴空，山色永无终。手冢堂前垂柳，别来几度春风。文章太熟，挥毫万字，一脸天中。行乐只需年少，尊前看去衰翁。五合自由碾池怀旧苏轼，人生到处知何似，应似飞鸿踏雪泥。人生的路这么长，哪里知道该去往何处。所有的经历都不是终点，只是日后温情的回忆。人生到处知何似，应似飞鸿踏雪泥。泥上偶然留指爪，鸿飞那附近东西。老僧已死成新塔，坏壁无忧见旧题。往日崎岖还记否，路长人阔剪驴丝。六堂多令流过，欲买桂花同的酒，终不似少年游，还是老地方再次回来，却没有了那时候青春年少的味道。时间是个可怕的东西，还我青春。落叶满汀洲，寒沙带浅流。二十年重过南楼，柳下细船犹未晚，能几日又中秋。黄鹤断机头，故人今在否。旧江山魂是新愁，欲买桂花同载酒，终不似少年游。七喜兼应晏殊劝君看取立明场，今古梦茫茫人不如花，花每年都会绽放。人的青春却只有一次，名利场进去之前很诱人，出来后才发现是一场虚无的梦。别把青春做了梦，花不尽柳无穷，应与我情同。功成依照百分空，何处不相逢。朱贤巧，知音少，天若有情应老。劝君看取立明场，今古梦茫茫。八菩萨满为庄，欲酒且喝的，人生能几何，时间有多快，酒就倒多满。难得一起跨年，欲酒且喝的，人生能几何，大醉一场吧。劝君今夜须沈醉，尊前莫化名朝事。珍重主人心，酒深情一深。须愁春漏短，暮宿金杯满。欲酒且喝哈，人生能几何。酒怀上喜会凉州故人为应物，欢笑情如旧。萧疏病一般最难能可贵的是分别这么久了。你还是之前的那个你，我也还是之前的那个我，只是头发白了。江汉曾为客，相逢美醉寒。浮云一别后，流水失年间。欢笑情如旧，萧疏病一般。何因北归去，怀上对秋山。十玉楼春送旗，浮生长恨欢愉少，肯来千金轻一笑。不要总是抱怨人生短暂，欢愉太少。怎肯为利息千金而轻视欢笑。让我为你举起酒杯，留住斜阳，把晚花照耀。东城见菊风光好，湖着波纹明客照。绿杨烟外小寒清，红杏枝头春意闹。浮生长恨欢愉少，肯爱千金轻一笑。为君持酒劝斜阳，且向华间留晚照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别忘了按赞了。